就目前为止，这个东西，我觉得这个东西有点奇怪的是，我有点怀疑我自己，因为他似乎他特别希望老头是被烟花炸死的，别的人都在说他有没有可能车坏了或者怎么怎么样，这个小郑他就一直在说，哎，那个小胡，你是不是把烟花搬错了？哎，我特别担心你把烟花搬错了。然后说完这个又说，哎，爸最近心情不好，他是不是开始复吸了？他老往那儿引，对。他特别希望是烟花炸而导致了这起事故的潜意识里啊，这事儿感觉就是让小胡自己先理亏。对对。